世界上最蠢的鸟，把自己蠢进濒危保护动物之中，拔毛送礼都跟谁学？鲸头鹳为何被称为鸟界二哈？它真的很蠢吗？会像二哈那样把家给拆了吗？然而，鲸头鹳的成名之路非常奇妙，但是这两者是否真的是愚蠢之辈呢？哈士奇原本是雪橇犬，专门用于拉雪橇，有用不完的力气，被圈养在小小的房子中，无法释放野性，就会四处破坏东西来解放自己。然而，正是由于它们巨大的反差萌，如撒泼打滚等搞怪举动，让人们更加喜爱这种二愣子。与哈士奇类似，鲸头鹳在外貌上也具备了这种反差，虽然拥有庞大的身躯和凶狠锐利的眼神，但其日常行为却显得异常迟钝。这种反差使人们感受到鲸头鹳的极度可爱。然而，只有被圈养在动物园中的鲸头鹳才会展示出像鞠躬、送毛等有趣的行为。久处于动物园环境中的鲸头鹳逐渐丧失了野性，反应变得迟缓。如果在野外，鲸头鹳是否也表现出这种行为呢？它们是否真的濒临灭绝？鲸头鹳要感谢其呆萌的外貌，因为它成为了互联网的网红。在人们的关注下，许多动物园开始引进这种动物。有了编制的铁饭碗，不会因为自己的蠢操作把自己给做没了。然而，人工饲养鲸头鹳并不容易，它们的大嘴非常挑食，不愿意接受本地食物，只喜欢自己家乡的美食。因此，动物园不得不从国外进口鲸头鹳的食物，这增加了不小的开支。即使提供了美味的家乡菜，也不能保证成功养活鲸头鹳。鲸头鹳对环境的要求也很高，一不小心就有可能亏本。最后，动物园不仅无法通过门票收入盈利，还可能损失一位网红。然而，资本家追逐利润的决心是巨大的，世界各国纷纷引进鲸头鹳，对鲸头鹳的居住环境大大的改善，从而提高了鲸头鹳栖息地的保护程度。鲸头鹳的身价也因此不菲，成为当地的经济支柱。许多游客前往鲸头鹳的故乡，渴望近距离接触它，这对当地的旅游业起到了重要推动作用。然而，长时间与人类亲密接触，导致鲸头鹳的野性逐渐消失，人们只能看到它那传说中的呆萌外貌，而这似乎是维持刺激性的关键。然而，了解二哈的人们无法洞察鲸头鹳内心真实的想法。尽管现在人类喜欢这只搞怪的大鸟，但我们应该意识到，它的家应该是在茫茫芦苇丛中，充满危机的沼泽。它必须依靠自己的本能，在这些恶劣环境中生存下去，靠脸吃饭终将是不可持续的。终归要保留野性，互联网的流行是短暂的，红极一时的网络红人迅速被遗忘，鲸头鹳最终也将随着时间的推移被人们遗忘。最后，资本家不敢保证会做出什么事情，人类是否应该过度干预野生动物的生活呢？如果我们真的喜欢它，就请远远欣赏，让它自由地在大自然中过上应有的生活，做一个真正快乐的大鸟。你对鲸头鹳有什么看法？留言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